这是你发的抖音，这是100万博主发的抖音。为什么别人的视频清晰到可以看到睫毛根儿，而你的视频像糊了一层保鲜膜？今天主播偷偷把方法教给你，你就手滑把视频复制一份，把第一份切入画中画，接着又不小心找到调节，亮度拉满，锐化拉满，清晰拉满，阴影拉到最低，接着在手抖点一下混合模式，选择正片叠底。我去，邪修去污让你一不小心就学会了。Come on, someone be so tough.